今天分享一个制作和后期维护都很简单的一体式雨林风格水陆竿。首先我们在网格板上放置一个滤餐，用吸流石围着滤餐搭建一道河岸，在石头之间的缝隙塞上介质棉，用骨架胶进行固定。石头的高度就是我们的水位高度，在滤餐和石头之间固定2个树枝，在背景网格板上打上发泡胶，包括石头的缝隙也要打发泡胶。等发泡胶干透之后，我们在背景板上去除一些多余的发泡胶，预留植物的种植空间。将造景从模具取出之后，在泵仓放置我们的水泵，在水管上连接一根雨林管。我们把雨林管固定在造景的顶部，这样运行之后，水可以顺着雨林管流到背景板上的大部分区域。在泵仓顶部增加生化棉，我们在背景板上喷上了苔藓胶，然后快速的撒上椰糠，这样的话可以覆盖发泡胶原本的质感，同时椰糠也可以进行保湿，增加苔藓的成活率。我们在石头和滤餐的中间位置添加上了小块的火山石，然后在火山石的上方铺设了泡过水的干水台，用于植物的种植。把植物根部的土清洗干净，用镊子夹住植物的根部种植到水台里。这里首先种植的是蓝尾蕨，然后种植了几棵 BB 草，背景板上用水草胶沾上了苔藓。这是开缸15天之后的状态，因为使用了黄梨木，所以环水很严重。鱼缸里面目前没有增加生物，所以我是完全换水。因为软水机坏了，所以我最近添加的都是瓶装水。一定要加满水之后再通电运行。因为我做的造景，植物都是需要鱼友拿到家以后自行种植的。之前遇到很多新手玩家在鱼缸内狭小的空间里面种植植物和更换水泵都比较费劲，所以我们这次尝试把雨林风格的造景也做成一体式的造景。这样的话，鱼友可以在鱼缸外进行种植和更换水泵的这些步骤，相对来说就要更容易上手一些。弊端就是这样的造景相对看着会比较简单一些，没有那么丰富。